大家好，我是猫叔。我们今天制作三种口味的白斩鸭，第一种是柠檬口味的，第二种是辣椒蒜蓉口味的，第三种是原味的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只土鸭啊，这是我自家养的120天的土鸭，这个是自己杀的，所以说它的毛比较多，因为没有松香去处理这个毛。但是这个鸭毛它不影响食用，有句俗话说鸭毛当韭菜。有很多人说要把这个鸭的屁股去掉，这个才不会烧。我觉得呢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只要把这个鸭的屁股这个洞啊切除干净就可以了。水开后先冲天下锅啊，给它打上一个小结，这样它就不会散开了。然后再把南姜下锅，南姜的去腥力比普通姜强10倍，而且南姜它有一种特殊的味道，它属于焦香型啊，煮鸭子这种腥味重的东西是最好不过的。当然没有的也可以用普通的生姜代替。盐我们要下多一点，不要怕这个汤咸啊，因为鸭子的肉很厚，它不会容易入味的，大约下3汤匙的盐。最后再下入米酒，米酒要小半碗啊，这个也是去腥作用的。接下来我们把鸭子下锅，鸭子不怕煮过火，鸭子可以煮熟一点没有关系，但是不要煮太久。一般4斤的鸭子大约煮4到50分钟左右，小火煮汤，不要给水开。我们也可以吊下水啊，吊水就是让肚子内部的水温排出来，来平衡鸭外部的水温。给它吊一下水，把这鸭杂一同放进去，来煮鸭子的时候拿一个东西压住它，让它浸在水底，开小火煮它就可以了，不用大火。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个白斩鸭的蘸酱，准备几颗蒜米拍碎的，来再把这个芫荽把它切碎，再准备两个辣椒把它切碎，能吃辣的就多放几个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紫苏切碎啊，切得越细越好。紫苏一般就搭配葱，再准备沙姜，也可以用普通的老姜也可以，把它拍碎。拍上两颗蒜米，然后再切上一点葱头，酸教头啊，没有的也可以用酸辣椒这些代替。酸教头我们把它切碎了，有的地方放有的地方不放啊。酸辣椒也把它切碎，红辣椒切上一点，不能吃辣的就不要放了。现在我们开始调味，先调这两种酱料，一个是辣的，一个是不辣的。紫苏酱料呢，我们是原味的做法啊，加入少许的盐，把它捞一下。我们现在要淋入热油，激发出它的香味。来，淋上点热油。沙姜味的，我们倒上一点鸭汤，
这一个蒜蓉辣椒的啊，倒入酱油，再放入一勺鸭汤。现在来做这个是柠檬味的，加入一大勺糖，来，再放入两勺醋，把它搅拌均匀，再放入一小勺生抽，再放入两勺鸭汤，放入一点胡椒粉，放入两个柠檬，增加它的果香味。啊，这柠檬汁是很香的，它也可以去腥。最后再放入一大勺柠檬酱，这个是我们自己做的柠檬酱，没有的可以去超市买。好了，煮了大约40分钟左右，我们来检查一下这个鸭子熟了没有。一般检验鸭子熟没有熟，就是在这个大腿肉厚的地方拿筷子插下去，如果没有血水流出，就表明已经煮熟。接下来我们就用筷子剁一下这个大腿的肉厚的部分，看了有没有血水流出啊。来，插进去深一点点，拔出来看有没有血水流出，还有一点点血水流出，看见了吗？这个还要煮10分钟，这样还没有熟。大家是怎样做白切鸭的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发表你的看法。好了，刚才的话看见还有一点血水，现在已经煮了10来分钟，我们再拿这个筷子再剁一下，换一个地方剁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血水流出。已经没有血水流出了，这回就熟了。鸭子不怕煮过火啊，大家煮久一点没有关系。这只鸭子煮了大约50分钟左右，4斤的鸭子大约煮50分钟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后来我们就要把这个鸭子把它捞出来啊，沥干水分，放凉沥干水分啊，放凉后开始斩件。先把鸭脖子砍出来，再从鸭背来上一刀，把它分半砍开，再去掉鸭爪，切去鸭屁股，斜刀45度角把鸭的小腿卸掉，接着从中间分半砍开，把下装的鸭腿割出来，再把鸭肉砍成小块，摆入盘中。另一半也是如此操作。最后把鸭腿盖在刀口处，接下来再砍上装。把砍好的肉逐一的摆到盘里，最后再把小腿砍成块状，盖在刀口处，把鸭头取出，对半破开，摆入盘中。这个美味的白斩鸭我们就做好了，现在我们来尝一下它的味道怎么样。我们有3款调料，第一款呢是辣椒蒜蓉，这款呢是紫苏原味蘸酱，这款呢是比较特别，是广西地区特有的柠檬蘸酱。我们先试一个辣椒蒜蓉，这个辣椒蒜蓉酱呢，它有点香菜的味道，又有点辣味，是我特别喜欢的一款蘸酱，但是我
广东的家人都不喜欢吃这款蘸酱，他们喜欢吃原味的。下面我们就来试一下这个原味的蘸酱，试一下这款原味的蘸酱，满满的紫苏，来试一下它的味道。这一款原味的紫苏蘸酱，吃出了这款鸭子的清甜味，啊，这个也是广东人比较喜欢的原味蘸酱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广西特有的柠檬蘸酱，这款柠檬蘸酱有辣的也有不辣的，这个依照个人的口味调配。这个广西特有的柠檬蘸酱，它有很浓的果香味，夏天吃也是特别的开胃。这个视频拍摄和制作花费我6个小时的时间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忙收藏、评论、转发，给我一个小小的鼓励，感谢大家，下一期我们再见。